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阿史咖啡，我是阿善。今天我们来聊的电影是《黑盒线索》（Boîte Noire）。好的，这部电影呢就要在2月18号上映了。这部是我阿善觉得非常好看，而且看完之后坐在椅子上久久不能自己，觉得真的要跟大家分享的很好看的电影。主演的呢是法国凯撒奖的影帝Pierre Niney， 然后他之前曾经演过《巴黎吉姆不打烊》，也是我好喜欢的片子。故事描述一架从杜拜飞往巴黎的班机意外在阿尔卑斯山撞山毁掉了，而这个呢在法国航空失事的调查局的这一位男主角呢，也就开始来调查这个事件。可是呢，他的工作其实就是听飞机里面的这个黑盒子，然后透过听这个空难事件发生的时候，飞行座舱里面的这些声音啊，来找出事发的原因。可是他越听觉得越来越奇怪，好像这声音有被篡改过，好像这声音不太合逻辑。而到底是因为他有幻听，脑袋不清楚，还是背后真的有更巨大的阴谋呢？这就是这部电影的看点喽。接下来我就透过3个我认为这部电影最值得看的地方跟你分享。第一个呢是调查员的观点，讲到空难电影呢，就不能不提到萨利机长。而阿善自己其实非常喜欢萨利机长这部片子，我看了3次。可是呢，他是从失事里面存活下来的这个机长的观点来去看这整个飞航的空难事件的调查。可是这部片子《黑盒线索》它很特别的是，第一次带你从这个调查员，也就是听这个声音的声音技师的角度来看。透过这个声音技师，他在调查的过程中，你可以看到这些调查人员是怎么运作的，他们怎么样去做模拟试飞，这些都是厘清空难非常重要的一环。同时呢，我也很喜欢这部电影提出来的议题，也就是关于飞航的无人化这件事情。有些人支持飞航的无人化，而女主角呢，在这个国家安全的这个认证委员会工作，她也是在认证有关无人机的专案。至于电影当中，就有一些机师认为说，这个制度啊，根本就是机器在控制飞机，可是掉下来之后，机师来受罪啊。而男主角一开始也通常都是怪机师说，哎呀，你怎么都不会操作，还一直叫他们去重新训练。这部电影呢，跟进了时事的趋势议题，而且也提出了各种角度的观点。再第二个，我特别喜欢这部电影所制造出来的悬疑感。黑盒线索在过程中一直不停的特写他的眼睛跟脸部，来制造出那种即将好像快要找出一些线索的感觉，悬疑感非常足够。同时呢，这部电影也常常一次次的特写耳朵。每个人的耳朵都一直被特写，而男主角甚至在最后一段还有耳朵流血出来的现象，他看起来毛骨悚然，但是我相信它象征的是一个男主角的陨落。我绝对不是在爆雷，我绝对不在爆雷。而且呢，这部电影用了很多类似惊悚片的技巧，包含了在很大的空间，也就是在这种房间里面，在做 zoom in 跟 zoom out 的感觉，好像快要得到什么线索，又好像旁边随时会有人突然间冲进来一样。而讲到冲进来呢，这部电影也用了好几次 jump scare 的技巧，就是突然间旁边弄出一个哇的声音吓死你。所以呢，它真的有那种恐怖片的特质，可是其实它不恐怖，只是很悬疑而已。而在诠释悬疑感呢，男主角在面对他自己自我怀疑的时候，我觉得他的情绪非常有张力哦，甚至他连站着在那边思考都很有戏。他把那种对于声音的偏执以及几乎崩溃的精神状态诠释得很棒。而且呢，最厉害的是，每次特写他的眼睛的时候，他的眼神都会说话，果然是法国的影帝啊。最后一点，也就是惊人的音效和剧情。这部电影呢，真的最好你可以的话，要记得去电影院看，因为它的声音特效做得非常好。这部电影呢，做了很多拟音，不管是戴上耳机，或者是拿下耳机，甚至是每一个空间里面的小噪音，它都把它做得非常精细，甚至连完全安静的时候，你也会感受到整个电影院是完全的寂静的。所以呢，你能够去电影院看，绝对是最棒的。那刚刚有说到环境音很精细，那同时呢，拟音也做得非常细腻，就是要去模拟男主角这个敏锐的耳朵，再加上呢，每一次都对他压得非常近的那种大特写，以及呢，在调查过程刻意制造出来男主角在调查过程中看四周的这种主观视角，让你能够感同身受，好像跟着皮耶尼内一样，一起来去调查这个事件。同时呢，这部电影也很聪明的使用了音效这个东西来模拟男主角在面对混乱时候的迷惘。当他快要受不了旁人的说话，或者是他快要濒临崩溃的时候，声音也开始变得嘈杂跟纷乱。搭配上非常简洁流畅的剪接，还有非常曲折离奇的剧情，一再反转，真能够让你觉得娱乐度非常高哦。最后这部电影的剧本我给它9分，演技部分8.5分，影像是8.5分，导演是8.5分，美术和配乐是9分，总评是8.7分哦。让我身边有点赞，可以点评说好，其他不一样，不要点分享说你这才不是我阿善和这一资讯哦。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我是阿夏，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